外面灰尘多，空气不好，马路上汽车的废气。今天这一道冬瓜汤可以去掉肺里面的灰尘。首先将木耳、海带还有莲子放水里面泡半个小时。木耳是清道夫，它可以清血管、清肠道、清胃、清肺内的灰尘。海带可以化痰止渴、下火美容。莲子也是下火化痰止渴，还有润肺的功效。红萝卜润肺祛斑，还可以去干热，还有清热解毒、消炎的功效。冬瓜将它清洗干净，连皮一起，它可以化痰止渴、利尿祛湿、清热解暑，还可以祛斑。夏天多一点煲冬瓜汤来喝。冬瓜的皮也非常的有营养，中间的瓜子和囊就去掉了。将的皮去掉，姜可以去腥，也可以提神。将它拍扁。我买了一个鸡壳，将它的皮去掉。鸡在切的时候一定要清洗干净，切好的鸡肉不要再用水清洗，用水清洗这样会去掉鸡肉里面的营养。切好直接放锅里面。半个小时，木耳已经泡好了，将它清洗一下，然后再放入清水里面，重新再洗一遍。莲子可以泡水，也可以不用泡水。因为我要泡木耳，所以将所有材料都放进去泡一下。材料准备后倒入冷水。煲汤一定要用冷水来煲，这样才可以熬出鸡肉的味道出来。再将所有的材料移动一下，这样就不怕它粘锅。盖上盖子就可以开炉啦。首先打开炉，开大火，水开的时候将火转小火，再用小火煮2个小时。2个小时很快就到啦，先去盖子来看一下。哇哦，鸡汤非常香，特别有油的鸡汤。倒上调味料盐，这一道汤就做好了。首先要将上面的油去掉。今天这一个鸡不是很肥，所以油不是很多。煲汤的时候鸡油尽量不要去掉，有鸡油煲汤特别香，但是做好之后油一定要去掉，这样喝的时候口感会更加好，对身体也特别的健康。如果你的工作是在很多灰尘的地方，这一道汤可以去掉你体内的灰尘，所以可以润肺化痰止渴。它还有美肤美容的功效，它可以淡化脸上的斑点。这一道汤水希望你喜欢，有时间也来尝试一下去做吧。今天这一节就到这里了，我们下一节再见，谢谢你的观看。